14岁还未结婚有新的这个小姐呢，七日时去市区一间这个电脑间消费，因为雄巴肚疼，请朋友来斗3工，要过朋友赶到位的时，这个囡仔已经生落来，要过已经无开啊。朋友当时有看到讲，伊跪伫涂骹，双手放伫这个查某婴仔这个颔棍啊顶，讲伫甲急救啊，到底是急救还是甚物款的原因造成这个囡仔死去？检警爱搁调查。 电动间发生查甫婴命案，平常时啊拢是做24点钟，发生这个事件，门总关起来无做。这是台中市的一间电动间，昨日下晡啊，24岁无结婚大巴肚的小姐，家己一个人来到这耍电动，暗时10点外，伊伫咧包厢内底生查甫婴，打电话甲朋友发救命，朋友来到现场，看到查甫婴已经无开，小姐的手放伫咧查甫婴阿妈棍顶，过两工半暝2点外，朋友的良心不安，打电话报警，救护人员来到现场时，查甫婴昏倒伫咧黑色塑胶袋内底，已经明显过身，无算病院。小姐和伊的朋友嘛判死5点钟。一个年轻女子啊，就看到伊要行出来，我感觉是知影讲哈生囝啊翘起安尼，嘴嘴包包的，啊唔知囡仔唔知对，好像用棉被裹着的样子。警察来到现场调查，包厢内底衣橱啊冇看到火。听讲，这个小姐无结婚，有前科，也无工课，所以当时查甫婴是安怎断开？伊家己讲有替查甫婴做急救，啊检警嘛继续做调查。被告因生产完之身体因素未能接受侦讯，检察官并于相验后，预知择日解剖，以厘清被害人之确切死因。社会局讲，小姐即马伫咧住院，社工了解过了后，会协助红婴的丧事，卖看小姐的经济来给斗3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